开箱，开箱什么呢？就是玩具总动员的三眼怪呀！一只三眼怪，但是打开里面还有很多零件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摇摇摇摇摇，变出来！哇！嘴巴打开，还有身体可以打开，还有脚脚也可以打开。我们来看一下细节啊，哇！嘴巴打开，这里有一个可以做披萨的，放进去。掉下来了，哎，我是三眼怪，为大家介绍我的家。来来来，这边，对，这是楼梯，上面有我的标志，我的头像，有看到吗？嘿，对，这边是餐厅，可以吃饭的地方，大家可以找位置自己坐哦。好，再见瑞，嘿，哇，这边是观景台，可以看到外面的风景，好棒哦。这边，嘿，这边是舞台区。可以在这边跳舞唱歌，哈哈，嘿，哎，这边，哇，这边有好多我的同伴，都是我的好朋友，我们都是三眼怪。嘿，等我，嘿，你得忘记我了。哎，没有啊，买这个玩具送的是我，又不是送你，你只有送这些贴纸而已。哎呦，啊，那为什么没有我？因为还要另外加钱再购买啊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！好，没关系，那换你带大家来看。好，嘟，哎，这是我睡觉的地方。哎，那怎么睡着了？不是要介绍吗？那这样就是睡觉了，真是的。哎，来，我要吃披萨了。哎，小朋友，赶快来做披萨，你做一个披萨给我吃吧。好，谢谢。鬼再来！哦，啊，谢谢，这是什么口味的？这个是肉肉口味的。肉肉口味的，好，感谢。嗯。起来了。你起来了，八十光年。我起来了，我睡好久啊。哎，刚刚发生什么事吗？你刚刚不是要介绍这里，怎么忘记了，又自己跑去睡觉？对。我可能失忆了。哎呦，有一次滑倒，你每天都会一次滑倒，你到底要滑倒几次啊？滑倒一次啊。一次吗？哎呦，又一次了。哎呦，又一次了。好，不会了。披萨怎么自己动？哦，披萨自己动，好恐怖哦！快点逃啊！